这回终于找到离威海荣城市区最近的海滨小院了，距离那香海才不过8公里，而且它靠近港西和博鱼，出行方便。如果让您在港西、博鱼、布柳这3选1的话，我会毫不犹豫地选择布柳，因为靠近港西有山没有海，博鱼呢有海但没山，只有布柳既有山又有海。关键是原房主在装修的时候非常舍得花钱，您看这些瓷砖都是上千块进口的，还有这个大理石背景墙，全部都是真材实料。这栋房子从里到外都全面翻新过，不仅把主体结构做了钢构加固，还把原来的开放式庭院变成了现在的封闭式庭院，冬暖夏凉，再也不用担心风吹雨淋、蚊虫困扰。走进去一看，全屋都是水暖，全自动的采暖炉，温度可以自行调节。家里还有3匹的空调，只需要1台就可以保障全家的清凉。而这些都得益于原房主，他是做工程的，自己家装修，用的全是真材实料，施工绝不糊弄。所以你看到的这个院子、房子、露台，每一处都非常结实耐用。现在呢，他想换大点的房子，所以不得不忍痛割爱。如果您也喜欢这种独门独院的农家小院，并且对采光和空间没有过多要求的话，那么这栋房子一定适合你。关注我，带您了解更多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